南浦别，唐·白居易。南浦凄凄别，西风袅袅秋。一看长一段，好去莫回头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在西风袅袅萧瑟的秋天里，到南面的水滨旁，心情凄凉的分别，回头看一次就肝肠寸断，放心前去，不要回头。再读一遍，南浦别。南浦凄凄别，西风袅袅秋。一看长一段，好去莫回头。